小姐姐，你的裙子好漂亮呐！谢谢。这是你女儿吗？我媳妇。你婆婆好好，还陪你出来逛街。因为我们上午有漫展，所以就是逛漫展来菜市场。那你家里还有很多这样的小裙子吗？可能有100-200套吧。这么多条啊！姐姐，就是我可以去你家参观一下吗？可以的，可以的。打扰了。Hello， 这是我妈妈。Hello。看我们家的觉得很好看。哇，他们都非常具有特色。那你就是单纯的是陪老婆玩这种 cos， 自己喜欢吗？以前不认识他的时候不太了解，陪他去玩过几次，后面觉得还比较不错，所以说自己也 cos 上了。那你们会觉得他穿成这样在你旁边，会不会有点不好意思？开始肯定会有的，但是只要他喜欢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很好。我感觉就是很正常，感觉就放松你的心情一样的，好玩那种感觉。好热啊！小美，空调调到26度，打开无风感。客厅空调以设为无风感。确实有点热，老公好细心啊。那你的衣服一般穿哪？在我的卧室里，就是我的裙子，然后墙上也是这么多。我的所有的衣服全部被挤得只剩50公分，一小格装的。我现在穿的就是比较可爱系，然后像这样的就是优雅系的，因为我是一名小主持老师，去给小朋友上课就会穿这样的裙子，他们都会很喜欢，小朋友也会觉得很漂亮。哇，好衬托！这种裙子应该挺贵的吧？这个裙子就是800-900、1000左右的。那你一个里有多少？200左右吧。这些小裙子都是你自己买的吗？有的是肯定是我老公支持的，然后有的就是上班攒一点工资就拿来买小裙子，因为这就是我唯一的爱好吧。那婆婆会觉得花钱太多了？没有，没关系，钱就是拿来花的，这个就是一个穿着打扮嘛。对，然后婆婆就会跟我老公说，付钱就是给媳妇花的。我看那张很大的照片，那是婚纱照吗？对，婆婆他们帮我选了非常漂亮的婚纱，就帮我一起弄得更漂亮。那感觉你的婆婆对你特别好。其实我们这些服饰她也不太理解，但是她就是很尊重我们的想法。儿媳妇也挺好，考虑到我年纪大了，家里添东西。最近又添了一个聪明的空调。因为我读书的时候贪凉老感冒，所以家里面就给我买了一台风感爆茶。挺巧的，婆婆她也有，都有好多年了，所以就是想给他们都换这台年轻贵机。真的好巧啊！主要是太好用了，只要靠近它就可以自动开启风感。老人家嘛，没有冷风直吹，我就很喜欢。那我老公他又喜欢吹风，他有2个风口，就正好满足了。那确实很方便。那你会觉得就是他这么多东西占地方？结婚以后嘛，他自己的生活不能管这么多。婆婆有试过这些衣服吗？因为我的裙子都是那种小码，婆婆的话她是穿，所以就是也很遗憾没有给她打扮成我们这个样子。每个女人我觉得都是很爱美的，所以今天我也是给婆婆准备了一套适合她码数的裙子，是一套婚纱裙。为什么要准备婚纱？因为她和公公那个时候比较艰苦，没能拍婚纱，所以就是弥补她的一个小遗憾，也是我的一个愿望。那我正好有相机，我可以帮你们拍照片。那真的是太好了。哇，妈妈，你是天使耶！我原来年轻的时候眼睛是这样。那我们这不就是还原美貌吗？拍完合照之后，我们就拿着这一大束花。哎呦，这10年没拍婚纱。我给你准备的衣服。哇，我只能是黑色的，感觉像婚纱一样的。出来了！少女，我终于明白，对你的爱绝不可能更改。两个很开心的少女嘛。丘比特是他们的爱情守卫者。因为婆婆平时照顾我们这一大家子都是尽心尽力的，所以这一次希望能给她这个惊喜，让她更快乐一点。一家人嘛，就是互帮互助，开开心心，这是最重要的。这对婆媳的相处让我知道了，原来相互尊重、彼此惦记，用幸福的方式对待应该爱的人，那每一天的生活都会很快乐。